直播间的朋友呢，左上角给主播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啊，可以加入主播的这个粉丝团啊，给主播送一个人情票，感谢大家。感谢冉哥，感谢单身快乐这位朋友分享。这是日本有声。秀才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咱这个秀才，它这个两头的宽度和厚度都是不一样的哈。